说那个等到你已经点进所谓的新兴拉丁美洲指数之后来讲的话，其实你在它这一边的 icon 里面，你可以看到可能有所谓的 Java， 也可能看到是所谓的 Flash 的部分。我想你这两个都可以点。那我们今天先试的是点的是 Flash 的部分，你就其实可以看得到它的 K 线图。那你看到它的 K 线图，其实就代表说你可以开始去 update 它的收盘的资料，你每天的资料，就譬如说你没有办法说每天都去做这个更新的动作，你可能每个礼拜六开始去做这一个礼拜的一个数字的更新。那你说你要怎么看？因为它在刚刚的页面来讲，它只停留的是最新当天的资料，那你就只要点进这些所谓的 Flash 或者是 Java 的线图里面，你就可以开始去追踪说它每天的一个资料。那这个只是让你们去看这个数字到底它是怎么跑，甚至说像上课的学员他们也都知道是说每一个市场的收盘的资料对于你们研判接下来这个市场的趋势到底是走多跟走空会有很关键的因素。那因为这牵扯到那个巴拉耍的问题，那这个不是每一个人都了解，那可能学员大概知道我在讲什么。那对于这个收盘资料的一个 update 就会有很关键的一个因素。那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如果是说各位网友，你们是从钜亨网开始进入去看这样子的资料来讲的话，我想可以从这边可以做一个了解。那第二个部分可能跟各位报告就是说，那如果是说今天各位想要看的是所谓的历史性的资料，当然我们从这边其实你这样子在游标不断的移动的过程中，你可以看到，譬如说像在这边可以看到是从3月25号开始的资料。那如果说今天网友你想看的是去年的资料，你要怎么看？如果说你从钜亨网这边来看的话，对不起，你都看不到，因为它没有办法提供你这相关性的资料。那如果真的我想要看以往，譬如说2008、2007，甚至2000年的资料，我要怎么看？那个就可能必须要回到就是这个原始的网页，就是 MSCI 它的一个原本的一个架构的一个网站。是。那你进去了之后来讲的话，我想因为有很多网友说。我有之前在文上都说，请大家直接进这个网站去找就可以，但是他们一看到是英文或者是他们就很不想找这样子。我想说好，我跟各位讲一下怎么进去，就是很快的找到你要找的资料。你进入这个 MSCI 的这个页面之后来讲的话，你在这个页面的左边，你就会看到这边有个 Index Performance。我们不要教英文，就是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就是 Index Performance 这个游标之后呢，然后你只要一放上来讲，它会跳出大概7个选项。7个选项来讲，我麻烦你选第一个。这个我们不用教英文啦，就是你选第一个，就是全球市场的一个资讯，你点进去。如果说看不是很清楚的来讲，我想可能就是各位网友在看的时候，可能把这边可能就是再倒带看一次会比较清楚。你点进去所谓的 Global Index 之后，然后它就会跳出一个，就是其实这个东西是很多网站都一定会有的，就是说你使用者条款。那这使用者条款来讲的话，各位如果说要练习英文的话，你可以把它看一遍。如果你觉得没有兴趣的话，你就直接把游标移到最下面有一个 Agree， 就是反正他说什么你就同意就对了，你就把它按下去。同意之后，其实你不按同意来讲，你什么都看不到，你一定得按同意。就是你研究英文研究完之后，请你还是得按同意的那个栏位。即使不同意也要按。你再怎么不同意也得按，但是基本上因为你这个同意按下去之后，它提供的是你免费的资料，所以说来讲的话，我想大概不会有人故意去那边找说为什么还要我同意，一定要我研究一遍这样子。好，没有关系，我们回到正题。像这边来讲的话，我想会它等到你那个同意按完之后，它就会跳到这个页面。那这个页面来讲的话，我想在这边它会有3个最主要的区块，让各位去做一个选择。像第一个叫做 Regional， 就是说是区域型的，就像刚才讲的，你要看拉丁美洲，你要看全球，你要看新兴亚洲或者是那个金砖4国，你要看这种所谓的区域型市场的指数，你就是在这个 Regional 这边看。那反过来讲说，你今天要看的是所谓的国家的，譬如说单一国家，什么印度、俄罗斯、中国、香港这些，那你就要再看这边。然后这个 sector 部分来讲的话，我们待会再来做讲解。那我想在 regional 这边来讲的话，因为这边来讲的话，其实如果说用这样子看，也许各位还看不太出来说到底哪个是哪个是我应该看的。那我想在钜亨网那边来讲的话，其实它也有对应的数字。如果说各位因为
为什么今天健保拉没有办法说一一的为各位讲解说，譬如说 EAF1 是什么东西 ？EAF1 其实是远东澳洲亚，就是远澳亚那边。但说实在来讲，我不太可能说把这边每一个那个都解释给你们听。但是我可能只能跟各位报告讲说，今天如果说你们要看所谓的就是区域型的市场，就一定要再从这里，一定是从原始资料这边去找这边的资料。然后像在这边来，你那个 regional 这边来讲，它这边还有稍微让你细分一点。像这边来讲的话，我游标点到这个位置来讲，它会有分，就是这边有一个所谓的就是 all country， 就是说全球型，然后再下来有所谓的那个已开发国家，再来是所谓的新兴国家，对。然后再来就是所谓的边缘地区国家，或者是这个是像这种的 GCC 或者是 ASEAN 这个都是所谓的阿拉伯那边的国家。那基本上来讲，我想大概都是看所谓的 all country 或者是已开发国家或者是开发中国家的这几个栏位。对。那如果说你今天点所谓的那个新兴市场，点进去之后，它就会跳出是说以区域型为主的新兴市场大概有哪些，它就会跳出来给你看。好，这边就跳出来了。它跳出来之后来讲的话，其实我想第一个各位看到的就是各位大概最熟悉的就是金砖四国的指数。所以说来讲的话，你在这边看到所谓的金砖四国指数 BRIC， 它这边就会有它的指数的一个数字出来。对。所以说代表说，你从钜亨网这边你也可以看得到。它刚刚从那 MSCI 那个，它每一个指数，我从它指数点进去，刚刚它有对于这个指数的说明吗？有。应该是说，它对这个指数，譬如说，它每个指数一定有它的定义。对。那它的定义来讲的话，你点进去之后，它所跳出来的其实只是这个指数，它的就是它的一个走势，跟它的一些基本的资料。那如果是说你想要了解它的所谓的这个 BRIC 它包含的是什么东西的话，或者是说它的某一个指标包含什么，那你可能必须要从这边，像我游标这边有点上来，这边有个叫做Index definition， 对，就是所谓这个指标的定义。对。你可能要先记住说，譬如说它的这个 MSCI 的这个那个金砖四国的代号是什么，然后回到这边去找你的定义，你就可以找得到。所以说，就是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复杂的工作，所以说为什么一般人不爱看？对。但是为什么健巴拉还是希望各位要去做这样的了解？是因为我想在 po 文上面，健巴拉也常常讲一句话说，有些事情功夫你一定要花下去，因为千万不要跟钱开玩笑。因为你既然要投资来讲的话，就像各位其实去想想，你在投资台股的时候来讲的话，你可能为了这一档股票的什么筹码面、技术面、基本面、心理面，甚至公司财务面，你花过多少的时间去做这样子的了解？对，甚至是你没有看过的、没听过的，然后你甚至付费需要了解这样，各位都愿意花那个时间去做追踪跟了解。那今天来讲的话，如果说今天你投资的是基金，你不能因为是说基金呢，反正就是交给基金经理人，或是说那一家投信公司去做，那这样子的状况来讲的话，其实如果说以这样子的一个操作的模式，可以让各位投资基金这么多年来一直都可以稳定的获利赚钱来讲，我想各位就不会对基金有那么大的一个失望。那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失望？其实除了一些基金的策略或者基金的选择之外，我想一般对于基金的基本功，不像各位在投资股票的基本功那么的扎实。那我想所谓的扎实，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去了解说这档基金它投资的标的到底合不合理，而是连从一开始这档基金它到底是在投资什么市场，那它所对应到的是什么样子的指标。如果说各位都没有办法在这一个最基本的部分做一个了解的话，那就难免会沦为像以往就是理专说什么，业务说什么啊，各位就好像只能说是，那也没有办法对他的一个指引。